他叫龙龙。2021年7月，他成为了亚洲象种源繁育及救助中心的新成员。与北迁象群备受宠爱的小象不同，龙龙因为受伤而被象群遗弃。在救助中心里，还有7头和他同样命运的大象，而龙龙也将在救助中心开始全新的生活。龙龙的名字来自于人们最初发现它的地方——西双版纳普恩镇支龙村。它不足2个月大，腿部因为被藤蔓缠绕而受伤。象群无奈之下，将它独自留在了茶园中。简单救治后，这只小象被送到了100公里外的亚洲象种源繁育及救助中心。在这里，有一群被称为象爸爸的专业救助人员正在等待龙龙的到来。在象爸爸不断的安抚下，龙龙焦躁的心逐渐平复了下来。拿毛巾来，拿啊。那个好。他叫保明伟，是这次救助工作的主要负责人。他先后参与了20多次亚洲象的救助。这个数字的背后是一份荣誉，也是20多个生命在人类的努力下得以延续的见证。2021年7月，保明伟奉命北上，使用麻醉吹管近距离对北迁象群中走丢的毒象实施了麻醉。随后，毒象被安全送回到了西双版纳的栖息地。救回到救助中心的幼象，最难解决的问题之一就是如何让它正常进食。他不知道我们要干什么，他不知道我们是对他好。龙龙所在的象舍上一个主人叫杨妞。2015年，出生仅7天的杨妞因为脐带感染和并发症，被象群遗弃在村寨边缘。走路的力气都没有，已经休克了。首先你要治他的脐带感染的部分，另外一个呢就是怎么来保证他能量的问题。通过多年的实践和观察看，羊奶还比较好一些，羊奶它的吸收度啊还是比较好。经过细心治疗和护理，杨妞已经长到6岁。救助哺乳期的幼象是世界性难题，因为脱离了母亲和种族的哺育，在以前它们难有生还的可能。出生7天以内的小象，这种人工救助养活超过2岁的小象一个还没有，所以目前为止，它也算一个阶段性的成功吧。就从它的身上，我们也积累了很多的经验。用水放跟那个奶上进去喝，这个也是个办法。那就再来点。再来。太腥了。杨金芳不烫啊，没有，他从来没吃过这种，他需要一个适应的过程。哎，这是好的科普，很多人说是用鼻子喝来的，这对了，我就是用鼻子喝来的。此时，一套看护方案已经制定出来：24小时轮值看守，2小时喂食1次。13年间，救助中心参与了20余次野生象